危险。怎么说？因为我很会利用琐碎的时间去做事情，我的脑筋可以同时可以做很多不同的事情。但是我最近因为这2-3年，因为在3年前还是2年前，3年前欧洲杯足球赛，那我自己本身我喜欢下厨房。那像卤完东西，卤完猪脚或卤完牛肉，我都用那个卤汤来卤豆干。那豆干有时候你光开一次火卤1个半小时、2个小时，其实味道还没有进去啊，那个还没有要泡。那我就想说，因为我也没有收到冰箱里面去，我就放在外面。后来我想说，哎，准备要开始喽，那我就想说去后面阳台干嘛？一看，哎，卤汤凉了。我想说今天给它加热一下，关火，不用冰，不会坏。再给它泡一下，对，这个动作我想说利用时间，反正我要熬夜看那个足球赛，世足，你都盯着的，我都在家里，没什么问题。开，然后我就开个小火，我就然后 OK， 然后我就开始看足球赛，这一看就将近是大概是上半场，90，上半场还没事哦。后来当我意识到说，炉子上有东西，躲开，快！我们那个厨房的门是玻璃，有个玻璃透视窗，然后我把门关起来，然后等到我去看那个厨房的时候，已经是黄色的烟了，因为卤汁烧干的时候，而且我第一次有看到背长炭、竹炭，你没有看过豆干炭，它豆干整个。我跟你讲，它豆干整个年代，因为它好10几片，它已经一排。你在模仿豆干？它敲不起来了。我是出道30几年，没有看过有人演豆干的。演成这样，那个锅子小锅子小卤汤，你会吓死，因为整个厨房的烟。你是看不到瓦斯炉，你是黄的烟，因为那是酱油嘛，酱油的东西，干烧的梅纳反应，一开门，然后那个梅纳反应就是这样，啪就上来，然后在我们那个厨房的门口那边有个警报器、助警器，我一直都认为这个家伙没用，这坏掉了。那一刻呢？那个是因为我房子租的，马上响，真的响，火灾发生，请就近什么逃离什么。那个锅子已经丢掉，因为它整个已经黑了，它豆干已经跟结为一体了。你看我的颜色像不像豆干？芥末酱掺豆干。隔壁邻居就说拎到起安诺，因为那个味道已经出来了，火灾发生。这是第一次，我吓坏了，我就想说，是冒强烟、浓烟有很臭吗？还不至于吧？整个我跟各位讲一下，各位就是臭味大，对不对？整个是已经焦了，然后呢，那个厨房的那个瓷砖啊，你去摸是黄色的烟，对了，就是跟烟垢一样，对，那是第一次，后来第二次。我真的没有想到卤蛋的威力这么大。这次是蛋，上一次是豆干，这次是蛋。蛋会怎么样？因为那个卤蛋跟各位讲一下，为什么要再卤一次？第一个味道香，第二个你没有办法把蛋会浮起来。对，蛋会浮起来。你说他头会朝边，然后呢，浮起来，蛋会浮起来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卤了之后会有颜色嘛？可是你浮起来了，没办法控制。陈哥看一下。等一下，然后那个蛋没有淹到那个卤汁的地方，颜色会变得比较黑，难看。我就再给它滚一下，没有淹到卤汁的地方，我就给它滚了，就开小火让它再滚一下，让它把这一块黑的，把它再给它弄均匀。我出去买菜，你还敢去买菜哦？不是我忘记我在加热卤蛋，出去买完菜回来。我在开大门的时候，我听到什么？我在我压根没想说。熟悉的声音。一进去，我听到火灾发生，我想卤蛋。我进去之后，火还在烧哦，我已经吓坏了。他跳起来。我有影片。哇，你怎么会有时间？哇，炸掉！哇，炸开啊！整个炸开。Oh my god！整个炸开，你看油烟机上面都是蛋。好危险！哇，蛋呢？蛋炸很高哎，我跟你讲，天花板也有，全都是蛋，炸开。我就想说，好险我没有把房东，因为那个房子租的，我光清。房东看到什么？房东会看到这一集啊？没有，我都清干净了，因为那个是太危险了。马哥，你真的需要一个那个计时器，那个装在瓦斯炉开关上。再给我40秒。
然后我就喜欢都干干净净的嘛，我想说要退那个米酒瓶，啊，这个米酒瓶还剩一点点空在那边，我就把它倒在一个钢杯里面，不锈钢3尼斯不锈钢钢杯，我还跟我老婆讲说，老婆啊，这个不要喝啊，这是米酒，我想把空瓶子全部都拿去退掉，再买新的米酒回来，我就忘了这个事情，晚上我就吃那个合利他命什么的，我就说，哇，这辈子第一次用米酒来吃 B 群。特别有精神。然后我也不能骂你入口那，哦，有一些人会希望自己像个八爪章鱼，对，就是全部都要控制，同时兵分八路的做很多事情，不可能，因为这是一种很能干的表现。可是那能干已经过去，你还是会有遗漏的东西。岁月催人老啊，对不对？你已经没有那个条件。接下来我们来玩一个集体的游戏。哎，集体的游戏，因为健忘闹出了糗事，他们有没有因为这样学到教训，痛定思痛呢？马上来进行记忆力大挑战。欢迎4位病友。接下来是我们制作单位的一个巧思，对啊，我们发了一个愿，我们要帮助所有需要帮助的人。好，现在呢，就算是帮你们一起来复健，好来，你们要发挥团队的战力。对，那今天呢，凯西又特别会玩游戏，对，我会进入游戏状那态。马六也可以啊，我也算是过关机器哦。我也算是3秒记忆王，3秒记忆3秒，对，只有3秒。题目就60秒了，来不及。记忆力大挑战，共有文字、图片、节奏3个记忆关卡，各过2题即可过关。A B C D E 有5个题库，你随便干你的直觉，你要选哪个？好 C 请记住以下台湾的5大家族：家族，鹿港辜家、高雄陈家、板桥林家、基隆严家、雾峰林家。请问最北部的是哪一个家族？30秒，计时开始。基隆严家。恭喜答对。你们 OK 吧 ？OK 啊，可以吧？因为这个是地难理，记吗？这是地理。因为它有2个都是0，然后因为板桥林家本来就知道了，板桥林家所以就不用记林家了，就记那个什么鹿爱吃香菇。鹿爱吃香菇，对哦，就是鹿港所以顾高雄家。比较难记吧？高雄跟基隆比对，较难记高雄跟高雄跟基隆就好。陈高，陈高啊对不对陈高，对对对对对，请回，恭喜。耶！那就一题。可以。请派第2位。那马哥马哥，马哥，我有学过速读，啪啪记起来，在脑海中变成一个底片。你要不要等你过关了再享受这一题我觉？得你先过关再讲。要不然你把自己的丰功伟业讲完没过，很好笑。A B A，注意，哎呦，请记住现场艺人的生日。曾国成1月29号，巴玉7月24号，徐凯熙4月28号，若琪6月21号，李维维2月19号。请问巴玉的生日是几月几号？计时开始。2月19。不对啦，我以为你会给我看一下，然后你念完就没有用记的啊，用听的很那个，我知道，他们都知道不对。我知道。给个范围。 1到12月，狮子座， 7月，狮子座，对，然后7月14， 1月的14，对嘛7月14，要厉害了啊！掌声鼓励。 7月14是他出生的前10天，他是7月24。